嘉萱姐，哎呦，你长到这么啊水，是要去倒位啊？应该唔是要去诱拐迄个大律师吼？对于这种青年才俊来讲，人气哦上诱惑啊。唔是全世界的人拢甲你同款，所以唔通用你家己的行为模式来想别人。我甲永成是互相意爱，无上诱拐上的问题啦。伊只是感觉你神啊，感觉我较有情趣，所以啊。好啊，我无想要听恁头来暗客代志。创啥？我要跳破你的小鬼仔壳来创啥？唔是讲你真大方，我就看你是毋是真正会当打不还手，骂不还口啊！你为他们家开笑，你不是打不还手？你小心那些畜生！你不是打不还手，骂不还口？你小心，我想怪你小心！伤害罪加公然侮辱罪，迄刑期加起来哦，差不多3年到5年。周太太，做你家顾，莫客气。你是在讲啥？我等下要给拍掉嘞！哎呦，注意你的用词哦，你是讲还袂甲伊拍掉，不是讲无爱拍伊。标准的未遂犯，社会上哦，就是足找你这种的人，才会这么乱。我听无你讲啥，我只是走过路过，也无对伊安怎啊？你是要告我啥？罪名拄则我已经甲你讲啊，干嘛搁讲一届？啊，搁有啊，有目击证人，有。啊，若是无够，不要紧，这附近哦，足侪监视器的画面当做证。你免惊哦，周太太告袂着你啦，吼。嘉萱姐，啊，咱即马大做伙，嘛算是一家伙啊。你之前有讲过，我是你闪电有好的妹妹，你应该袂先我遮尔凶，真正告我吧？周太太，歹势啊！啊，这个小三甲你的尊严当咧涂骹打，就差无甲你打死啊！你敢怪吞忍伊啊？互伊安尼欺负？我当然无爱啊！曾律师，麻烦你替我告你小心。无问题，处理这种问题哦，对我来讲，像是倒订年羹同款，这么简单，恰恰。嘉萱姐，嘉萱姐，你应该毋是讲真的吧？啊，我拄则只是咧甲你讲生笑的，你做人遮尔大方，应该要甲我计较啦吼。你不是讲我假大方？对，我就是假大方。而且我不懂你的幽默感，我唔知你拄则安尼做有啥物好笑的。嘿啊，我嘛感觉无好笑呢。不过即马看你恶人无胆，皮皮出来模样啊，有啦，开始淡薄趣味啊。你要安怎口说话不要紧啊，只要莫真正搞去法院，大家歹面相看就好啊。要若无，上艰苦会是甲伫咧中迄卖卖。要好解嘛会用的啊，要毋过我袂遐尔简单就放你煞。啊，若无我以后行伫咧路顶，我拢会烦恼你敢会雄雄装出来扇我一个嘴皮。我甲你款失礼，我以后袂安尼做啊。曾律师，参像这款案件，通常是若是要和解，拢安怎处理啊？ easy， 谈和解哦，就要看犯错的人的心意啦。啊，上公平的就是哦，伊扇你一个嘴皮，你扇伊一个嘴皮，一个巴掌还一个巴掌，安尼大家拢无话讲。都安尼哦。哪安尼啦？你哦，为了保证伊袂搁犯，会当哦，甲伊悔改口径给录起来，当做是切结，啊，就敢若切结书的效力同款啦，啊。好，都安尼做。 你小心，看这，你要创啥？照曾律师讲的啊，你扇我一个嘴皮，你就嫌我一个嘴皮。要毋过，我无想要甲我家己的手抹垃圾，所以请你家己来。哎，你是家己要寻周太太一个嘴皮，还是要去看下面头前好好解说？你家己拣嘛，嗯。 无？啊，还有一届无？
免，你送我一个，嫌我一个就有够啊！你若加嫌我一个，顶多变我欠你的，我袂中价。送你巧，喂，你是要去倒？还袂煞呢？我当已经先互伊一个脆配啊，无过想要安怎？啊是啊，我家磕头，你才满意？你无说向我磕头，要毋过，就照郑律师讲的，你爱落一份悔过的口径给我。我知影你头一届也无熟啊，啊，毋过以后你定定讲你就熟啊。吼，这届我先教你。我讲一句，你讲一句。来，手压开。我若是落了，你硬唔肯帮我耍，都看谁较厉害。小等下哦，你起码哦是可能的被告哦，你这种态度不可以哦。别给我啰嗦，别落紧落。好，来，哇，你小心，我你小心。低告不如不是人。哇，你小心，我你小心。低告不如不是人。低告不如不是人。丧心病狂，袂见效。丧心病狂，别更小。我害吴嘉璇小姐身心受创。我害吴家璇小姐身心受创。我愿意甲伊厝内底人甲朋友忏悔。我愿意甲伊厝内底人甲朋友忏悔。以后绝对袂搁犯。以后绝对袂搁犯。Perfect。你两个等，我一定偷偷等。你管的。哎，你笑到伤含呐！像讲咱两个人吼，默契这么好，数十年如一日呢。哎。那你的胜利 cappuccino， 在顶面我阁有请店员替你写一个 V。你阁会记得哦？当然啦，而且我阁知影，你原本无介意肉桂，是为着要接近我，才挑过伊去尝试，到最后竟然去爱着迄味啊！原来我当初这么侪心机，全部你看透透。拜托诶，我是见惯的查某囝呢，你想要瞒天过海吼，无遐尼简单。对啦，安尼笑就对啦，安尼笑就是我熟悉的吴嘉璇。啊，你毋是有讲有重要代志要找我参详？什么代志？哦，就是讲，我想要问你讲吼，你哪会完全变一个人？是安怎你对周永成甲伊迄小三这么吞忍？拄则我若是无出现，你是毋是就乖乖互伊欺负？我忍气吞声，毋是我熟悉迄个吴嘉璇会做的代志。嘉璇，你有啥物苦衷？还是讲你阁想要挽回周永成的心？我知影判件袂用去中意，要毋过我是希望会当互我的囡仔一个完整的家。啊，毋过爸母的感情已经破碎啊，这个家庭敢有可能圆满？我较唔免讲啦，一张双人眠床顶悬哦，我加。你捌答应我，袂阁插手我私人的代志。可是你要其他的证书要甲我讲，那安尼我就先离开。还阁有，请你以后莫阁用这款借口甲我骗出来。哎，小雪，歹势啊，你是莫生气啦。啊，你就一直咧多表我对你的关心，啊，你伫咧酒家阁受遮尔济的委屈，我若是无找着借口哦，找你出来安尼偷一下开，我袂放心啦。歹势啦。
还是到17岁的时阵同款。不管我是不是要面临大考，或者是我发生什么代志，我感觉我的天公要放落来啊！你也是无顾一切，硬要搞我出去佚佗。对，我就是惊你哦，互你家己伤大的压力。而且你讲了无唔对，我确实是无变。所以哦，我要继续做你心事的出口。你若是无爱甲我当作是家己人，那安尼，我就用我的方式去对付伊寡欺负你的人。你莫出手啦！你莫这么冲动好无？你若是出手，代志吼恐起来愈歹收煞。会惊哦，会惊，就拜托你，至少互我分担你的心事，好无？我生活中迄乱七八糟的代志，我家己想着，我就感觉足心烦啊。我若是甲别人讲，毋但影响到别人的前事，我可会当改变啥？吴嘉璇，我毋是别人，我是曾古啊。你会当亲像较早同款，甲所有无欢喜的代志拢总倒互我，然后你就有力量重新开始啊。就亲像迄届，你一队比赛输啊，你感觉足自责的。我带你去投篮，哪斗哪甲你的心事讲出来，你敢会记？我当然嘛会记的，我阁会记得我耍投篮到隔工拢踢手啊。要毋过我的心情算是足轻松的，是讲婚姻哦，无亲像有比赛失败遐尼简单的。搁较复杂，有一个老朋友的关心，心肝头毋是搁较温暖。要毋过咱的人生已经拢无共啊。哎，我唔管啦，为着我就是无法度看到你无快乐嘛。虽然讲哦，你的幸福我无法度互你啦，至少我想要看到我当初爱迄个查某囡仔是快乐，伊是好的。啊，若无我无法度安心去行我家己的路啊。好，我了解啊。那安尼以后，我要拒绝你这个老朋友的关心。要毋过嘛，请你答应我，你若是拄到你的有缘人，唔通因为我放弃属于你的幸福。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拿你手机好啊？你创啥？好啊啦，进来啦。来来，今嘛呢，我唔是曾律师，嘛唔是 Ryan， 我是。SOS 超人专线，曾国豪，你有够幼稚的呢。啊，就是有够幼稚，你才会当记哩啊！会记哩哦，你的4秒钟有一个专属超人，这是你的专线，随时找我救援。你哦，即摆拢是社会精英啊，个性也是甲较早同款，袂输囡仔的。看来你家有。哟。去啉啦！耶！